孩子，孩子，我已经看见那是灰暗的老杨柳树。啊，孩子，我真爱你，你的容貌美丽又可爱，但是你若不愿意，哼，我就用暴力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哦，爸爸，爸爸，那个魔王他已经让我不能呼吸了。那父亲花芳，他骑马匆匆，把喘息的孩子紧抱在怀里，他精疲力尽地回家里。孩子的怀里的孩子已经死去。哇，大哭一场。